妈妈新给我买的娃娃机终于到了，可算是盼到手了。后面手推杆可以伸缩，可以拆卸，还能控制车转向哦。这是方向盘，宝贝自主驾驶的时候可以自己控制。这是电动挖壁的控制器，可好玩啦！一键开机，早教音乐，加大座位，还有扶手哦。车自驾马力大大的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选配后框或者后斗，可以储物哦。车带有远程遥控器，小月龄家长遥控出行，大月龄宝贝就可以自驾出行啦，开出去玩啦。